两个回头。你两个太大了。我两个太大只了。两个要哭了。你要不要先过？对。这有咩啦？我是去大陆嘛，去大陆有一张迄个千几年的，伊迄个迄啥物，去收据啦，早上收据有一张迄个。因为我们下午有个行程哦。
中国人足够长啊！啊，这里。先看好再去啊。不要摆下去。